我刚刚呢就是洗好脸，也还是用上一次的那个 Eve Lom 这样子全部洗好，然后就是按摩好，然后擦掉，像是完全干净的。那我现在就开始我正式的保养品的这个最简单的啦，就是平常我基本上每天都会做。微博上有讲了，有推荐过的，这个是日本的 Takami 的这个叫 Skin Pill。那这个呢，我用了很多年，我觉得非常的好用。那它是有点软化角质，然后重整你角质，然后让你的这个角质呢，就是状态比较好。这样子的话，对我来说，我看得到的问题，比如说，粉刺啊、毛孔都会有改善，这是我个人的心得啦，不代表所有的。那用法呢，就是它这是一个吸的这样子的，就挤在手上。角质比较厚的地方就是鼻子这里、下巴、额头这样子，然后脸这边会轻轻带过，刺激。这个是完全不会刺激的，用了没有任何感觉。好，那这上面呢是说你做好这个呢要等3分钟的时间。我是干性皮肤，有一点点的小敏感。那我自己不是什么达人，我只是一个就是平常爱化妆、爱照相的一个妈妈而已。所以说我分享的东西只是我自己用过，我自己的心得觉得好用的。那不代表说这个东西就是好，或这个东西就是不好。那如果说你的皮肤肤质跟我很像，都是干性皮肤，然后生活的环境都很干燥，需要保湿，然后没有什么痘痘的大问题的话，那你可以借鉴一些我的用的产品。那如果你的皮肤肤质跟我完全不同，比如说痘痘啊，你很年轻啊，然后油性皮肤的话，那其实我的这些可能也许对你适用，也许对你不适用，所以我不会随便推荐我自己没有用过的产品或介绍给大家，我都是自己用过好用了才会分享。但是人与人都是不同的，所以大家网络上还有杂志上面所有的推荐跟介绍，大家请都当一个借鉴跟参考就好。不要因为某个人说哦这个超好用的，然后你就说那我一定就用，然后你就会对它的期望很高，你就不要这样子，因为就算是干性皮肤，你的肤质跟我的肤质也未必都一样，所以说大家都是多上网看一看每个人不同的反应，就当自己做功课而已。那这个是说要等3分钟，可是我觉得我讲不了3分钟那么久了，我们就下一步吧。化妆棉，然后呢，我用的是这个健康化妆水，这个呢我用了也是非常久，起码有10年以上了。我是摩羯座，所以对我来说，如果一个东西好用，我就会一直用下去，不会想说尝试新的，就很古板。那这个就是我觉得它好用之后，我就一直用。那他们家其实有渗透乳，就是在化妆水之前的，我有用过，可是我个人的我不喜欢。对我来说效果不是很好，所以我就不用了。那我就只是用我喜欢的这个，那就是化妆棉浸透了这个化妆水。上一个那个塔卡米要等3分钟哦，我不知道有没有3分钟，那我们就反正是录视频嘛，就接下来了。就是它化妆水，那因为这个是化妆棉是好几层的嘛，对不对？那如果说你脸上有一些问题的话，你可以稍微把它打开来，用敷一下的，比如说这样子，比如说这样子。但是我自己是很少会敷的啦，只是展示一下可以这么敷。但是我自己平常擦一擦就 OK 了，因为我皮肤本身没有太大的问题，主要我比较focus 就是我比较注重的就是保湿，然后去角质，然后提升，然后还有一点点的皱纹，其他的问题我其实都不太注重，而且我自己也其实还好。好，就是你可以这样子再多2片也可以敷脸，但是我们就只是不用，我就只是展示一下。好，那化妆水擦完了，下一步呢对我来说很重要，就是瘦脸。那我用的是这个 Clarins， 说明书里面有官方的这个动作。那我自己来说的话，太浪费时间，我很少会化妆、会保养的时候是坐下来的，
所以我自己有自己一套手法。那我之前微博也有分享过，就是这么多，然后呢这样子。之后呢，我们就这样子，手呢只是用往上提的这么一个动作，然后呢，你的这个下巴跟这里呢要用力的收紧，表情会很狰狞，但是差不多就是我要做到你们才看得到，是这样的。一边可以打多少下都可以，我一般打30到50下。好，一边，另外一边要用力收紧这个下颚这里，只往上提，不能往下走哦。当然，它的官方的手法是最好的，可是大部分人都反映说太耗时，而且还需要坐下来很麻烦，所以这个只是一个。也许还不错的另外一个方法，你们可以试试看，不喜欢就不要做了。好，大概两边都已经拍到都没了，然后剩下会这样，全部都是只是往上提的一个。这个呢不是很神奇的面霜，如果你脸上很多肥肉，或者是你骨头大、你咀嚼肌大的话，用这个是没有用的。如果说随便一个东西擦上去就可以瘦脸的话，那韩国就不用做整形了，这个是去浮肿、水肿，帮你有个稍微的提升。对，好，接下来呢就是最后一步，我保养是很简单的，这个也是我超级爱用了10年以上的资生堂的这个 Bio Performance， 就是百优的这个面霜，它好像有3种，一种是白色，是给美白的。然后一种是这个，另外一种的霜呢是给好像40岁以上的人用的。那这个就是最基本的这个，这样子去这么多，我觉得它好舒服。每次涂最后这个，我觉得好幸福。好，我的保养的步骤就完了。那大家会看说，我缺少了2个很关键的精华液跟眼霜。眼霜呢，我一直在尝试，但是永远没有突破，没有找到一个自己喜欢。然后我经常用一些比较贵的，然后眼睛这边就会非常的不舒服，然后会起东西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，那我就放弃了。那我反而不用眼霜的时候状态是最好的。理论上的话还是要用眼霜的，所以我还在寻找。大家如果有自己喜欢的眼霜的话，千万不要忘记涂眼霜，非常的重要。谢谢大家的这个观赏，然后我会努力再改进，然后说好的化妆步骤下次一定会做的。然后我也不想再素颜啦，这也没什么好看的了。好，就这样子，谢谢啦。那多多包涵。